经文第六十五篇，经文第六十五篇，咱大家来听。咱今仔日进步无是无吼，来，咱家己看咱家己圣经哦吼。来，我有看见新的天，新的地。我阁看见圣城新的耶路撒冷，对天顶上帝遐降下来。新娘穿大衣裳，迎娶新丈夫。我阁听见大声对宝座发出讲：哇！上帝要做耶路撒冷，上帝要甲因做伙徛起。伊要做伊的主民，伊要亲身甲因同三角大，要做因的上帝。伊要治理因目睭无状的世，无阁有失失，嘛无阁有哀伤哀求喊命。因为现在是伊已经过去。后来坐伫宝座迄位讲：看，我将万民拢换新。伊个话就写起来，因为写起来为真心报告。伊个讲，伊个甲我讲，完成啦。我是阿弥陀佛，我今日是开始甲结束。最大的人，我要将活命的水的水源白白互因啉。一世人要成就这个，我要做因的上帝。伊要做我的兄弟。因要做我的兄弟，这时咱大家来吟圣诗，圣诗134首。圣诗134首，老母早带兄弟，拜主耶稣来光阴。学生无明，要赶因去，免主无因调查。救助看因输倒倒，就教因免去安慰讲，让阮细囝人来救我，将起立来吟三首，先吟一百三十四首。
一龙上帝天下章，也是古约，撒母耳后壁面，撒母耳上麻烦的后壁面，属书撒母耳以后，一龙上帝，龙上帝第三章，咱要看两节圣经，对二十六节到二十七节。两上卷第三章二十六节，我的囡仔，我的囡仔，老母为着家己的囝，心亲像过一刀，就对王讲：我的主啊，将我的囝予迄个妇人人，千万唔通予伊死。迄个妇人人讲：这个囡仔无得归你，也无得归我。我伊康，伊就即只王讲，王应讲，将我的囡仔予迄个负责人，千万唔通杀伊，因为伊实在是伊的老母。第二位，咱来看亚利米，先知书亚利米，伫以赛亚后壁是圣经上长的所在，诗篇过过，以赛亚吼。以赛亚，咱来对三十，以赛亚三十一章，咱要看两节，三十章二十节到二十一节，加利利三十一章二十节到三十一节，二十节，耶和华讲，伊发言是我听的囝嘛，是通欢喜的。囡仔，我既然接庇伊，犹阁亲亲孝顺伊，所以我的心肠为着伊袂平安，我的确要怜悯伊。伊在伊在这个百姓啊，你着为家己立基路牌，徛引路条，你着留心五大路，就是你所要去的弯路，你着倒来。倒来伫遮个城，过来还有一位是罗马书的新约，罗马书第八章十四节，咱们看到十六节，第八章十四节，罗马书第八章十四节，既然乎上帝神所差的，是最上帝的囝。因为恁不是受着罗卜的神，地教去行行，就是受着这粒最惊的神。对安尼，咱就讲阿爸爸啊，圣神家己甲咱的神三甲干净，最上帝的囝，咱最上帝的囝，就是